深圳卖家通过抄谷歌地图闷声发财，看看他们是怎么玩的。比如你是做手机配件的，想要找印度客户，可以在 Google 上看到印度地区的数码店铺，这里就有他们的联系。拿小本本一个个去抄的话，效率太低了。打开地图小工具，把产品关键词 Mobile Phone Accessories 填写上去，地区指定到印度，这样就可以把印度做手机配件的客户全部抄下来了。再通过 WhatsApp 把产品图文、视频和独立站推送给他们，回复你的就是意向客户了。